在你的心里，难道没有任何人、任何事让你心动过，想让你摆脱这天条的束缚吗？燕丹，你想要的答案没有你的生命重要，你明不明白？可我现在就想知道这个答案。我已心绪苍生，再也容不下其他。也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纸落花中。姻缘，这天星台我为你上过一次，绝不会再上第二次。早知如此，姻缘邯郸之花从未开过。真是疯了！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纸落花中，看冰冷一纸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月容，只敢萧瑟不敢动，梦中梦中遥远。应元君，我只是暂时为你留住些许仙力。如今你的仙灵已碎，恐怕无法重新修补。帝君方才在桥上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为何还要跳桥救我？帝君不必做着没有必要的损耗。我知道，你不主动与我相认，是因为在保护自己的姐姐。原来你知道那个人是我，原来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，你什么都知道。为什么刚刚在桥上你要说出那么决绝的话？如今你的仙灵已逝，仙根尽毁，恐怕无法再回天庭。
我只能将你送到这里了。叶望川，所以你不是来找我的，你是来送我的。神仙不得有情，这是天界之人的宿命，任谁都无法摆脱。即便我认出了你，但天规在上，绝不可违。好，既是如此，你为何要随我跳下了无桥？你为何要舍命相救？你为什么一次次把希望摆在我面前，却又在我面前亲手摧毁它？我这双眼睛，这半颗心，都是欠你的，我还不完。你欠我的何止这些？还有这个。小梦蝶是天界禁物，本就不该存在。当初在地崖，你以沉香明烈来劝我求生。燕丹，你可知道还有另一重的禅意？有形的相体，无形的相遇，这都是它的本质。而它的本质，既是色，也是空。成形，便是缘起；化相，即为缘灭。我明白了，是我们的缘分已尽，是时候抽身了。生有生界，死有死国。死者之地，化为忘川。我是这里的明差，以藏。姑娘私入此地，魂魄受损，只有渡过夜忘川，抹去前尘，方可踏入黄泉道，离开此地，化为凡人，进入凡界。姑娘的渡川之路，此后便由我来指引。若是渡不过呢？我在这当差已有数千年，大部分人当日便可渡川而去，但也有很少一部分人无法很快忘却前尘。若当日无法渡过，便先在客栈处歇脚，翌日再行渡川。每个渡川者手里皆提有一盏明火灯，灯中承载着每个人的记忆。当你踏入忘川时，灯便会亮起；当记忆忘却之时，你手中的明火灯便会熄灭。当我跳下了无桥的那一刻起，我便已经做好了九死一生的准备。若是有一线希望能够活着，那我便要忘记你，
忘记这段情，重新开始。你不敢承认的，我偏要让你记住。你欠我一份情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叶忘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记。燕丹，对不起，原谅我方才在简身施下障眼法。只有这样，才能让你彻底死心。先生，您并非渡川人，沾染叶忘川煞气，与仙体无异，还望移步。待我送走的，我自会立根。踏入忘川之人，唯有忘却前尘，才能进入黄泉道。先生若一直守在这里，那位苦主怕是难以相忘。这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了。明差，叶忘川和对岸究竟有多远？心有执念，则无边无际；放下了，却也不过一步之遥。我已经走了10万步，每一步我都告诉我自己马上就要忘记了，可是到现在，我始终都没能忘记。自我当差以来，见过忘记前尘最久之人，不过短短7日。苦主可先在客栈住下，多试几日，便可度过。我真的能度过吗？这身旧衣该如何处置？都损坏了，不如送去焚元炉烧了吧。去吧。是。要不请位天一来看看？帝君的伤势情法，怕是不好让人看见。那该如何？帝君先例四散，难道我们要坐视不管吗？帝尊。帝尊。你们这几日好生看护帝君，暴寒之后切莫沾染炎火之气，否则精气错纵，轻则昏睡100年，重则零碎命运，凶险万分，务必当心。是，多谢帝尊出手相救。无来过之事，不必告诉帝君了。
参见帝君。你是不是烧错东西了？没有啊，里面都是破损之物。帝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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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帝君呢？帝君跳进焚元炉里了。帝君，不可以沾染炎火。帝君，不可。焚元炉的火是不可熄灭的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帝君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精气溃空，元灵聚散。帝君，您方才好不容易才恢复一些仙力，这如今，帝君，跟我们回宫吧。我去请天医。不必，我现在遭受的，那是我自己该还的。延续天宫，天界人心向往。于我而言，那不过是牢笼一座。我活了这万千年，从未有过这么开心的回忆。从今日起，我自请离宫。再不是亲离帝君。帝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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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帝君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帝君。帝君。以往总是你点灯相守，如今换我守你。应元君，你之前答应我的，
等你眼睛好了以后，便跟我一起赏花，不许食言啊！你不敢承认的，可我偏要让你记住，你欠了我一份情。我要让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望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掉。此时此刻，你已经彻底将我忘了吗？哼！颜丹，别走，颜丹！我欠你的，还不清。看不清火焰，痛也模糊了，可心里的痛却丝毫不减。待五感彻底丧失那日，就再也不会痛了吧？陆明，为何如此慌张？颜丹在忘川苦读了800年，始终未过，再过几日就到900年之期了，颜丹就要死了。这下你满意了吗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在渡川者中看到了他的名字。帝君，你醒醒啊！你若再不去救颜丹，他就要灰飞烟灭了。帝君，帝君与颜丹明明刻骨相爱，却只能分隔两地，黯然销毁。帝君，为了颜丹，求求您醒来吧！知悉仙子。我犯下的错，我来弥补。我绝不会让颜丹再有事的。知悉，谢谢你。若帝君醒过来，不必告诉他我做了何事，是我愧对他们2人，不必让帝君再为此费神了。忘川水，散前尘，灭心念，万年来无一例外。
但他竟孤零零的一个人，在夜王川中走了800多年，这么多日日夜夜，他到底是怎么熬过来的？燕丹，他从不求升仙列位，只愿顺心而活。可帝君却为了所谓仙途，不与他相认，逼他跳了了无桥。夜王川900年不渡者，便会凌霄破散。帝君，难道你要看着他灰飞烟灭吗？离900年还剩多久？只剩3日。请帝君慎思，务必加紧营救，保他万全。我替燕丹谢过了。原来我从一开始就错了。他剜心相葬，我却从未动过他。帝君，前方乃是夜望川之域，没有帝尊诏令，不得下界。你若再向前，我便动手了。让开！应元，帝尊，你撇下帝君之责100年，好不容易苏醒回归，为何还要触犯天条，一错再错？帝尊，我心结未了，许下夜望川救人一命。应元，你若一意孤行，吾要按照天规处罚。帝君，你身为天界上神，诛仙表率，若此刻公然违抗帝尊，如何服众？天规戒律胜不可犯，我既违令，便请司法。依法重伤天兵。二法忤逆帝尊。三法四下忘川。为自法守节，请帝尊原谅。若刑罚不够，待我归天之时，我自会去天刑台领受。谢帝尊成全。
颜丹，我绝不会让你活着回来。不知我的上品天界之人有没有收到？难道颜丹真的要就此灰飞烟灭吗？先生，你为何又来此处？你是来救颜丹的吗？究竟受了多少苦楚，竟变作这般模样？数百年过去，你如今可还愿见我？乙藏，对不住啊。今日还是没能忘怀前尘，渡不了忘川水，又让你无法交差了。颜丹，你我相识多年，不必这么见外。我会助你渡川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都已经快900年了，还是没能忘记。至限期只剩2日了，看样子我是忘不了了。而如今，我的目力、痛觉、味觉都在消散，而那些记忆却半点都没有丢失。我宁愿自己已经死了。对不起，你不必为我难过。还有2日，我就要解脱了。今日我不回客栈了，我就坐在这川水旁，静静等着。颜丹，多活1日，必有1日的希望。我带你回客栈。走。我今日有焚香之好，却无人可展示，不如你替我闻闻，这香味可还说得过去？嗅觉尚存。别怕，你泡了1日川水，身体应该很虚凉。这个手炉你先抱一会儿。灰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
现在可暖和一些了。初感犹在。你且宽心，今夜好好安睡。明日我同你一起渡船。这900年来，我就没有一日安睡过。今日恰逢叶望川守岁，降奏净魂乐，有安神之功效。今夜你一定会好梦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枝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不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感萧瑟不敢浓。梦中有两人与共。我见尘世苦短，情丝苦长，多情人不自量。我见良夜荒芜，良夜见我余恨所持淌。风卷一枝花开一场，望穿无望。不拆散，人对对双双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。原来这簪子你一直都留着。燕丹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天劫招福，再难偿还。幸而这一次，终于有机会还我守护你。与君别后，云上我下，春与秋，山海无路万行舟。欲别还休，几时都不够。情根为酒，烟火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傲红豆。去到人间，锦绣好时候。再开人厮守。一藏，这是哪儿啊？怎么感觉跟我平日渡川的地方不一样？此处水流湍急，鲜有渡船者。姑娘，在此渡了将近900年，离开之前，我想带你感受一下这叶望川最美的地方。不必了，我浸染了川水，目力见湿。如今只能察觉一些光亮，哪还看得出什么景致啊？可有闻到花香？这样，那便算是看过了。我也算是兑现承诺，与你一同看过花开。
这是蝴蝶振翅。叶王川如此阴寒之地，怎么生得出蝴蝶呢？万种生灵只在此处稀奇，而凡界各处不仅蜂蝶纷飞，可见雨雪，见四季。想来，那是个比叶望川和天界更好的地方。姑娘走之后，一切就可以重来了。我放不了前尘，渡不过川水。凡界再好，与我何干啊？姑娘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帮你。我值差值了数月，好不容易闲暇喝了点小酒，何人如此无情，连我酒瓶都要击碎啊！这是谁啊？不怕，是个喝醉酒的明差。小梦蝶，小梦蝶，她的残剑不是已经被毁，如何再次孵化，又如何出现在叶王川中呢？我在典册里见过她，据说小梦蝶乃是上古生灵，死生轮转皆因情爱，唯有……今日冥王点兵受访，所有明差都去了大殿，你为何还在此处？还不快走！唯有什么？他怎么不说完就走了？唯有小梦蝶查出无眷无爱，情根已断，才能破茧成蝶。即使被捏碎，也会因无情怨气而重生。叶望川皆是无情舍念之人，所以此蝶出现也并没有什么离奇。原来昔日在茅草屋中有蝶入梦，竟是他对我无情。原来从始至终他都没有爱过我。既然如此，你就莫再执着了。今日渡船，定能成功。燕丹，你迟迟无法渡船，我便只能试着破开川水，直接送你下界。只是这般，你定会留存记忆，因而我无法以真身相对，徒增你痛楚。唯愿这花开之景，日后能成为你记忆中美好一隅。保重。何人？无关渡船者，不想死，就给我滚！后面那个女的，
给我抓活的。冥王，为何他要抓严丹？不识好歹的东西，给我杀了他！一藏，你快走吧，此人是冲我来的，走啊！冥王暴力无端，我早就想教训他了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，在这等我。堂堂冥王，为何要抓捕一个渡川者？你是什么东西，胆敢这样过问我？我在这里800余年了，从未有人追捕过我。今日如此异常，这背后一定有人指使。你快走啊！你果然是有同谋啊！金符为天界之物，你到底与天界何人私通？原来冥王只用左手出招，是怕被人看见这右手的反噬之招。这便是你追捕严诞的理由。这具身体终于要归我了！快把四眼鹤灯给我！若再出招的话，便会反噬入魔。他竟是青离应元帝君！一藏，发生什么了？现在怎么了？我没事，你放心。等我。堂堂叶忘川之主，私照名利，屠戮生灵。今日便将你拿下，罚当起罪。齐奥金印，帝君，小王也是受人蒙骗才出此下策。帝君，饶了小王这一次吧。齐奥金印乃是湾云帝君的法器，你从未与他交过手，说，怎会身负此伤痕？仙魔大战之中，小王曾被湾云帝君重伤，难道帝君不知道此事吗？战况已传遍仙界，帝尊也已下了明示，据说是邪神玄香趁三大帝君与基督星君不备，将大军引入了魔像之中。若依你所言，3位帝君已经将玄香诛杀，魔界定会溃乱，再无刚鼎之人。那3位帝君又为何会战死？小王不知啊！小王自战败之后，便被天兵关押至天牢。这事结束之后，帝尊念小王是初犯，也没有酿成大错，所以罚了小王的万年修为，流放至叶忘川。自此，小王连年加倍进贡，对天界诸仙那是恭敬有加呀。小王绝不敢隐瞒帝君。仙魔大战，冥王所言，怎会和天使记载说法不一？难道当年仙界伤亡惨重，另有隐情？待本君事毕，再来审你。
严大，放手吧，乙藏。冥王想要杀我，你若是再阻拦的话，会危及你的性命。我唯有向川水走去，待天明雨灭，方能够让你安生。严大，你别着急，我知道方法可夺忘川之水，能直接将你送往凡界。难道你宁可葬身于此，也不愿去往凡界吗？是，要么忘，要么死，不然身处何处，皆是无尽忘川。真是没用啊！那人不过拿走了你半颗心，难道就算灰飞烟灭，你也忘不了他吗？严大，你承不住这些痛的。这世间种种痛楚，我都承受了。剜心、泪行，了无桥下撕身之痛，明火灼灼焚心之苦，皆不若一次心死。我定要忘了他，我绝不回头了。严大，你当真想要忘记这一切吗？是，我为他痛太久，这一次，我想求一个解脱。先前承诺，皆未做到。这一次，我最后能为你做的，就是完成你的心愿。此中消除记忆之法，因规条苛刻，古往今来无人成功。若你执意相忘，我便好心接身，全力以赴。忘川之水，灭情绝爱。若有执念之人，苦毒忘川而不果，便以此法处之。炼长下蛊，取川中水。其道上灰，化为绵衣丹。
供奉明历，求焚心火燃至丹城。你并非冥王，来者何人？天界中人，即是从权，特借冥王身份，号召明历，借焚心火一用。可有供奉？很好，你可比那个老朽有用多了。借此火者，须见真心。你为何事所求？故有困身忘川，我想借之其力，以念心安。其心不诚。我辜负此人，情已难还，只求舍身相救，以慰心安。并非真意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奈何情深缘浅，终有一别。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在快活。此乃真心。强行消除记忆，身体易受痛楚。陈华曾有疗愈之效，你带上它，当能舒坦些。以焚心火烧去相望者与其执念人情系之物，便可清断一绝，前尘尽忘。东西还来。哦。情断意绝，再难相守，连我对你的最后一份心意也留不住了。原来要你忘记我，我也会这般痛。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一吹相离，相自涌入潮汐，频频问尽情之所寄。姻缘君，好美的星辰啊！姻缘君，别走啊！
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迁徙。美在沉香人迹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酿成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半醒，冰深一地，不放肆于大梦不息。就往浮云罩着。若是拉住我，你便要再历一次这心死之痛。放手！我做不到。我们终究是陌路人，你在执念什么？尘世相逢一遭，我爱过，痛过，已经足够。可是你何曾让我见过你的真心？你情根深重，旧谊难消，唯有分断情根，抹除你对我的情谊，方能彻底消除记忆。我已自证我心，断念吧。
你往日心愿是成为一个自由的凡人，可唯有渡过忘川，才能化人。既然我强行分断你的情感，抽离你对我的情爱、记忆，若不凌厉护体，只怕你难以承受，便只能让你化为妖神，离开此地。妖类无拘无束，你可在凡间做一个自由自在的花妖？我后之路，我已无法相伴，只愿这尘花残在凡间相随，护你周全。前尘已了，他们也不该再留于世。你是忘记，可我再也忘不了了。冥王印记一事，还有诸多疑点，需尽快审问。竟能伤我仙灵，此人绝不简单。他在拖延时间，难道是想调虎离山？竟碎了他的名单。为了封口下手如此狠绝，当年仙魔之战定有隐情。如今基因符已死，冥王夜出，此人定已藏身。若要理清真相，揭露他的身份，
我要从魔族查起。帝君，颜淡在天界时，最期盼的便是姐姐晋升仙界，所以我来是替她实现心愿。听闻帝君前几日又一次自伐夏季，颜淡是不是已经渡过忘川了？他可安好？往年他一心为你，而你却全然辜负，然后因假名册让他备受苦楚，现下关切，还有什么意义？殷元君如此神色，难道他晚了一步？颜淡已经灰飞烟灭了。如今众人皆以为只其仙子关心救人，升仙进阶，而其胞妹顽劣不堪，毒害仙子，终是恶果。如今你得偿所愿，日后便可高枕无忧了。芷溪仙子，祝你日后步步高升，前程似锦。芷溪，谢帝君赐福。这满天星光，再也无人与我共赏。我怎么在天上飞啊？救命啊！娘子，从今往后，谁也别想把我们分开。好。救命啊！妖怪，说的是我吗？怎么回事？我是谁？我怎么会落到这里？为什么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？他就在里面，快抓住他！不知裴世子光临，多有怠慢，平时都请不到您呐。今日犬子婚宴，不成想裴世子竟肯赏脸呐。
原来世子是来给绛尘姑娘捧场，世子好眼光啊！绛尘姑娘的戏，乃南都一绝啊！啊！人呢？人去哪儿了？娘子，昔日一别，我好生想念啊！江湖救急，帮我一把。离家10载，夜半发梦，皆为旧忆。犹记雾帘烟波晨光碧，相逢时正年少。非绪乱，薄酒寒，奈若何？多情应笑我，又谁知此夜登高楼？是他，上！今夕彻午，辗转归来，与卿重聚，射功名，挽路车，比鸾凰。更有恶人阻拦，不与良人分离。得逞比目，何辞死？愿做鸳鸯，不羡仙。安都王世子在此看戏，谁敢惊扰，都给我滚开！此戏着实不错。哈哈。你方才唱的戏文优美感人，哪里听来的？我自己编的。你倒是对写戏颇有才华，可想留在梨园，与我一同书写话本，演绎动人戏折？也不是不可以啦。我们先留在梨园作伴，互相照拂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白漂亮。白漂亮。快点儿！昨夜可是你当值。昨夜阁中失窃，先前明王进贡的法器极阴符不见了，你可知？说话。不知。昨日你整夜守在此处，怎会不知？难不成又是坚守自盗？你进了个仙阶，果然派头十足，连掌事的话都敢不答了。你身为妙法阁副掌事，看顾不好阁中法器，该当何罪？芷溪铸下大错，害死了妹妹，已无心管阁，何罪何错？掌事降罚便是。降罚？那我可要让你失望了。我偏要留着你，让你永远记住，
你有今日，都是他用命换来的。妙法阁接令，清离应渊帝君即将下凡，请妙法阁速速备好御身法器，以供其用。帝君为何突然要下凡？帝君忤逆帝尊，触犯天规，帝尊亲令，罚帝君自八苦池下凡历难。此事暂且搁置，所有工人先为帝君准备用物。是。没用的东西！哼！帝君，帝君，这些年您在偃虚天宫对我等多有照拂，如今您被罚下凡，我等绝不能坐视不管。这些宝物，您在凡间一定能够用得到，请您收下吧。帝君，凡界凶险未知，妙法阁精心挑选了几件法器，请帝君佩戴御身。我不收任何物件，请回吧。帝君，不知帝君可愿收下这个？陆明奉帝尊之命，来送帝君一程。此乃瑶池莲种，到时种在凡界，必定美不胜收。愿此美景能让帝君身处凡界，心有慰藉。好，我收下了。帝君，你如此不顾我们心血，却只对此物这般亲待，难道是另有寓意？帝君若不解释清楚，恐怕叫我等寒心。你作何感受？本君并不在乎。不叨扰帝君了。多谢帝君出手相救，不知颜淡可还安好？他已经去往凡间，因为强行抹去了他的记忆，只能做一只妖了。妖？我妖也好，寿数绵长，想必他应当能更加快活自在。只是没有想到，我如今也要去了。若是能与他重逢，待我返回天界之时，定会告知你他的近况。多谢帝君。凡人乃肉体凡胎，承受不住上神之力，天界之人下凡历难，皆会生出天蚕仙衣，包裹仙灵，以免肉身爆裂。所以，帝君一定要保护好仙衣，更要保护好颜淡。我明白。凡间历难，
须经人生八苦，望帝君保重。与他在忘川所历相比，我真是轻如微末。恭送帝君。孤寂蓬莱劝人间客，是以众生与爱难求。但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伫立的悲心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给我把苦那一位，都引战于苍生同悲。3000浊浪摧，心不染成灰，山甘云干碎。我看不破地居天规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空有热烈无依归。水千江醉，为轻狂，为恩义奉陪。辨人生贵美，无我亦无畏，着尘负慈悲。哪怕一次有去无回，葬我真心与红尘同美。做了山主就是不一样，看着山境景色都比别人要好。哎，停！哎，干嘛呀？干嘛？不就叫你做个山主，你至于吗？你要是死了，我一个人统领山境有什么意思？算了，一同辞去，罢了。放开！不放！我不会自寻短见，安安稳稳做你的山主，行吗？我腕上印记是我所寻之人留下的。我刚才是用法术，让我的骨血与他的灵力合二为一，便能唤出鱼儿。鱼儿会随着他的气息顺水流去，去寻找他的踪迹。天下之大，你这得放多少血才能找到他呀？你这么个自虐的做法，我可不赞同。我们还是想其他办法吧。只要能找到他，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这么深情，你要找的人，怕是个女妖吧？
这什么？怎么回事？不是吧？难道我这2天干活干累了？哦，天哪！大好年华，一个妙龄女子，冒名失忆就算了，我不能变成丑八怪啊！我。粉色印记的鱼，难道是老天爷听到了我的哀嚎，给了我一个药引子？哼，都说以形补形，没想到吃了这个美鱼还真能恢复美貌。哼哼，不行，我得再逮几条。这老头干嘛拿木剑刺我？难道这鱼是他养的？这位大，还是跑吧。南都百姓众多，这小妖乱施妖力，恐怕会惊扰了凡人。不是吧？一条鱼而已，只有这么久，什么冤什么仇啊！公子，请你自重。来吧，放开我！王公子，请你自重。绛尘姑娘好大的架子，那裴洛已经昏迷不醒了，她消受不了这等夜伏，我王某来替她消受。你放开！你放开！你自重！没事吧？妖怪！妖怪！说我是妖怪，我看你是色鬼！这就倒了，太弱了吧？你不知道自己是妖吗？竟然在凡人面前使用妖力，如果他们把捉妖师请来，可怎么办呀？绛尘，你别听他乱说，我不是妖怪，我刚刚就轻轻一打他，他自己就这样了，我都没使劲儿。这是什么？我自然也是妖，我是昙花精。为了隐藏身份，一直不敢使用妖力。若非同族，当初我又为何要救你？我是妖，你也是妖。怪不得班主每每问起你的来历，你都瞎话连篇。我以为是别有隐情，没想到你真的对自己一无所知。你体内阴寒极重，因而身带青斑，灵力虚弱，毫无妖气，着实古怪。这消息来得太震惊了，我得缓一缓。不过我身为人的时候，这个青斑就治不好，那我是妖，这个青斑也治不好，这当妖也没什么意思嘛，依旧还是个丑八怪。那你也是个行侠仗义的丑八怪。不过这个王公子被你的妖法所伤，估计跟太监也没区别了。这南都妙龄女子的心腹之患，就这么被你给除了？那我还挺厉害的。待他醒来，必要发难。你还是速速逃走吧。这个你拿着，出了城一路向西，到花隐山山林找花精族族长。他见到此物会给我留个情面，会收留你的。那你怎么办啊？你跟我一起走吧，不然他醒了你该怎么办？
裴洛在哪儿，我便在哪儿。他病重，时日不多了。我妖力微弱，救不了他。若有一日他去了，碧落黄泉，我们总会再见的。人性复杂多变，情之一字，实难参悟。你妖龄尚浅，还不懂这些，终有一日你会明白的。快快去吧。江辰，你是我在凡间第一个好朋友，我会想你的。今朝别后，我希望我会走遍四海，像你说的那样，品悟凡间的五毒六妄、七情八苦，希望可以明白什么是爱恨情仇。若是有一日，我可以写出刻骨铭心的戏本。什么若是？你一定可以的。到时候无论何时何地，是何境遇，我都一定赶到，替你演这出好戏。哎呀，这大早的马叫的这么厉害啊！行了，别担心了。我们虽然找了10几个戏班，人是没找到，但都说梨园会这出戏啊，是从南都的欢喜戏班流出来的，进了南都定有收获。我去看看，是不是这店家没喂粮草。别吃了，别吃了，来来来，放心啊，放心啊，我不是什么马贩子，我只是江湖救急，麻烦你拔腿相助，一会儿这路上就麻烦你，你就辛苦了啊！哎，偷马贼！嚯，臭八怪，连我的马都敢偷！你才丑八怪呢，你全家都是丑八怪！你。人妖殊途，我们是来找人的，不必惹事。回去吧，明日再买一匹便是了。他刚施了法，他有法力的。可是我还是好紧张啊！不用担心，芊芊，一定可以的，出场发挥就行了。食人花精芊芊入店，快去吧，加油啊！哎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谢谢谢谢。来的不少啊。哎，那个花精族族长在店中吗？我是朋友介绍来的。这么多花精候着，谁都是靠关系过来的。就你这模样，选不上的。哦，现在入妖级也要看脸了吗？停！我是要给山主送美人儿，不是给他除虫。你这才艺呀，还不如没有呢。族长莫愁，这美人虽差强人意些，可是我们还有花族至宝眼碧丹呢。这眼碧丹由百花凝炼而成，可以凝聚妖力，去除阴邪，还有美容养颜之效。若是把这美人和眼碧丹一同送去，新山主一定会感受到我们花精一族的诚心的。驱除阴邪，美容养颜，这简直是为我量身定制的。下一个，我，族长，我，族长，我是莲花精白漂亮，将臣引荐我来的。你这，老天爷是要灭我花精族啊！算了，这选美啊，我看就选到这儿了。哎，族长，您不能以貌取人啊！我给山主选美妾，我不以貌取人，我以什么取人呢？哎，我有才艺。才艺呀！当里个当，当里个当，当里个当里个当里个当。禀族长，漂亮我本在南都的城边儿，我隐姓埋名在戏班儿。我为求讨生活，写戏又唱念，天师追上门。
毁我容貌，打我脸，此仇此恨，不共戴天。听闻山主威名显，妖力无穷保家园，万里迢迢来到天，只求族长可怜见。我铁血忠心，愿奉献，愿奉献。好，这个故事惨绝人寰，你这个才艺嘛，也有点意思。哎呀，看来你一心想要投奔山主，我要是做个顺水人情也无所谓。不过，你要当不了姬妾，你可愿意呀？只要能在山主大人身边伺候，刀山火海在所不辞。我们花精族有2个至宝，一个是眼壁丹，2便是紫藤啊。你呢，以后便是紫藤的陪嫁丫鬟。等着我们紫藤成了山主夫人，你呢就写戏文，唱小曲儿，给他们夫妇2人增加一点快乐啊。你放心，只要你跟着我，以后只要有我一口饭吃，便有你一口粥喝。紫藤姑娘的胃口还真是好啊。爷爷，那这一口粥可能会撑死我。噗噗。哎，这紫藤姑娘有什么特别之处啊？紫藤是族长唯一的孙女，我们得到的内幕消息啊，是新山主喜欢贪吃的女孩。哼，这山主的喜好还真是别具格啊。紫藤姑娘必定能够夺魁的。紫藤啊，今天那些美人，哪一个能跟你相比呀？紫藤，以后我们花精族的未来就交到你身上了。爷爷放心，上天赐我如此的美梦，这一切都是我该肩负的责任。爷爷，但愿山主大人对紫藤姑娘一见钟情，如胶似漆，让我顺顺利利的偷到眼壁丹。